接下来呢，我们就实际上把这个 QCNN 如何去做进行这件事情呢完整的演练一下哦。好，那目前呢，我们在量子类神经网络模型里面的这个整个设计流程呢，帮大家整理起来了，大概是6个动作。好，首先第一件事情呢，你要先决定好你所使用的这个资料集到底是什么样的资料集。在这个地方呢，我们用的就是这个 NNIST 的资料集为什么使用它？是因为它现在目前尺寸资料比较小，28×28。那即使是这样子呢，它也是有达到784个特征资料。所以第二件事情，我们要透过某一些方法啦，将这个784个特征资料想办法下降成16个特征资料，然后呢才有办法去16个量子的这个位元来下去做操作。好，那第三件事情呢，就是说我们要来设计一个这个量子电路，然后呢使用这个电路上面这个 RY 来去存放我们这个特征资料。好，那第4个呢，就是我们要来设计一个神经网络的这个序列模型，来去结合我们这个 PQC 把我们这个参数化的量子电路可以去跑我们的这个量子的资料集。好，然后呢，第5个是在这个类神经网络序列模型上面呢，去加上一个 dense 来去完成我们的分类任务，因为它现在只是在里面呢去做什么事情，去做我们这个磁化在我们上面去做我们的卷积。可是呢，这些事情做完之后，它并不会自己去做分类我们这分类呢，还是把它拉出来，在我们这个原本的这个传统的类神经网络里面去把它去做完成好，最后啦，当然是我们要去进行我们的这个模型的训练以及我们这个模型的验证。好，这6个动作里面呢，其实还少一件事情那这件事情其实基本上自己应该要知道哪一件事情？我们准备好的这些资料，完成降维之后，它的这些资料并不是可以直接丢到这个量子电路上面直接下去做使用，你必须要把这些资料转换成适合量子电路所使用的量子的资料集这些资料集呢会放在什么样的地方？它会把这些东西呢放在你的电路上面的 RY 这是因为我们现在目前是用 RY 来去做这个特征资料的下去的存放所以我们是这样做好，所以这里我们就是做一下这个汇整就到时候我们在程式码上面再看一下首先呢，就是先取得我们这个 NNIST 的资料集。好，然后你可以试着把里面的资料再把它印出来，然后检查一下是不是真的是这个训练集有6万笔那个测试集总共1万笔。如果说你对于这个资料集非常熟悉的话，基本上你印出来的东西应该要是正确的才对好，接下来呢，如何把我们这个2828784的资料下去做这个资料的压缩做资料的压缩，在我们现在目前简报上面所采用的方式就只是做普通的图片的压缩。图片压缩基本上一定会得到图片的影像失真这是跑不掉的这是跑不掉的。可是它的好处是什么？你使用相同的方法处理，每次得到的结果都会是相同或者是我把它叫做它每次都是稳定的。同样的概念如果你使用 NN 的方式，或者是你使用 CNN 的方式去做资料的萃取的话，记得模型一定要留下来，方法一定要留下来，因为你每次都必须要得到相同的结果，你必须要得到每次都是稳定的结果。好，如果说你不是很确定说这个事情到底能不能稳定下来没关系，你就直接做最单纯的影像压缩，只是说影像压缩了，它没有办法保留你影像上面的特征影像一定会失真。好，在这里呢，我们采用的方式是这个 TensorFlow 它 image 里面所提供的 resize 直接把28的解析度，应该是任意解析度啦，你所有图片的那个解析度都可以把它压缩到你所指定的解析度。那我们这边指定的解析度是说多少？4×4的解析度还是一样？为什么是4×4？能不能是5×5、3×3？因为前面好像一直都有听到什么 kernel size 可以用什么3×3、4×4、5×5这边概念不一样我们这边是我们要符合我们现在可以使用的量子位元。在 CIRQ 里面呢，目前量子位元它提供20个给我们下去做使用，所以5525啦，5×525，如果可以很大的话，当然2828784直接下去是最好的。可是呢，我们就是只有20个可以用，所以5525超过了嘛，所以就变成4416我们这个直接使用这个16个量子位元来去做我们的这个运算处理好，所以在这里面如果要去做这件事情的话，你就是直接使用 TF image resize， 然后呢把你的原本的这个2828784的那一维资料转成4×4、4416的资料，然后当然你可以把你的这个资料印出来看一下，这个资料到底对不对。好，接下来这个是我们上次看过了啦，这个我们要表示的是说2828784的手写数字5，基本上你用这个 PLT 把它画出来 ，PLT show 的话，你看到这张图基本上你是看得懂的因为那个解析度即使28×28稍微有点小我觉得好小，可是呢，它的人眼还是有办法看得出来。可是如果把它像素压到16个像素，4416只压到16个，用16个去表现一个像素的话，其实我们这个那个8×8的那个 ASCII 的那个数字这个是特定的数字，0.345有，
它是有办法显示的。可是如果是任意手写的数字哦，在这个尺寸之下哦，16×16大概很难下去做表现的，很难下去做表现，因为那个像素它代表的可能是多个数字哦，多个数字可能会压缩在那个位置上面，所以呢，几乎是无法去识别那个影像到底是不是数字物啦哈。不过如果说我们从 NN 的角度去看的话，从类神经或深度学习的角度下去看了，其实电脑还是有办法知道那个东西到底是什么。如果它有经过明确的训练的话，它是有办法做到这件事情，只是我们人眼没有办法去做到这件事情啊，我们不会特别去做这样的训练哈。好，来，所以呢，我们进一步来去做资料整理哦。NNIST 的这个原始资料集啊，总共有6万笔的手写的数字资料啊，我们从这个10个分类中里面来去抽2个分类来去做这件事情。这句话到底是什么意思啊？那是因为我们因为其实我们在训练的过程中，它会花蛮多时间在上面去做资料处理，所以呢，我们用某一种方式来去降低我们的资料，所以呢，我们就取2个分类例如说，你念数6加9里面，我们可能取3跟6下去做或者是取5跟9下去做总之，我们就是把资料取下去做降低。不过啦，基本上这样做出来的话，就表示说，其实它的分类就只能去分出这2类它的分类，我们原本真正的 NNIST 应该是怎么样？要能分出10类。要能分出10类。好，不过我们这边的做法是，我们先降低的资料量，因为实际上它资料量如果它在训练过程中，因为我们只是做演练如果说你全部下去做训练的话，它会花很长的时间，而且在这个过程中你也不知道它训练完之后到底是有效果还是没效果，我们不知道。好，所以总之我们就先取2个分类在这里面我们再复习一下 NNIST 里面有个重点，它重点是什么？它虽然帮你准备好6万笔的手写资料，可是它的那10类资料的数量是固定的。数量是固定的，因为它要去确保你在训练的过程中不会偏颇于某一方这里面有一个重点是，如果说未来你自己再去做资料集的训练每一类的分类不要集中在某个点上面，因为你集中在某个点上面，它的分类可能会偏颇。例如说什么？假设你去做这个动物的资料的这个资料集的收集，你可能准备了这个猫啦、狗啦跟猴子，好，假设这3类，然后呢，这个猫跟狗的资料比较多。然后这个猴子的资料可能比较少然后这个猩猩的资料假设有猩猩，猩猩的资料特别多，它是里面资料最多的。在某些情况下，你必须要把这4个这个猫、狗、猴子跟猩猩的资料集的数量设定成相同的。例如说，它的最小资料假设100笔100笔真的是有点小了，那你每一个分类都必须要满足100笔，而不是说有的特别多，是500笔、1000笔就是想说资料越多训练效果越好。我们讲法是这样讲没有错啦可是不要忘记了，你的每一个分类的资料必须是平均的。如果你不是平均的话，你在训练上它可能会偏颇于某一方所以呢，在这个地方我们 NNIST 里面抽2个分类来去做这件事情抽2个分类来去做这件，因为我们已经知道了啦，这2个分类数量是固定的。如果你不是很确定这件事情呢，资料抽出来之后呢，再检查一下这2个资料量是不是相同的好，经过图片大量压缩之后啦。因为我前面有讲到那个资料从大资料压成比较小的像素其实你会有很大幅度的资料，就是那个点连在那个位置上，它可能代表意思可能代表1也会有，代表3也会有，代表5也会有，所以呢可能会重复出现在16个像素上。所以我们这里还有一个技巧，就是说，因为我们要确定我们训练的资料没有重复，那原本的它整理的资料本来就不会重复。可是因为我们做资料维度缩减完之后可能会导致重复资料的出现。说完做什么事情，我们就只能透过一些方法把这些资料全部移掉透过一些方法把这些资料移掉。好，所以我们要去设计一个可以消除重复资料，就是它的内容一样，可是却出现2种资料标签，这不行所以不要有这种事情发生。好，那以及矛盾的资料这个矛盾资料也不要发生。那简单讲法就是相同的标签。假设说我们要选定数字2，做资料维度缩减之后呢，结果呢这个数字2里面，在这16个特征里面有很多资料重复，不行，留一个就好你不需要有太多重复资料。重复资料那已经是1个 epoch、2个 epoch、3个 epoch 之后的事情了，那是 epoch 在处理的事情，不要主动把重复资料放进去这一件事情。第2个矛盾资料就是，假设你挑数字2跟数字6，好，维度缩减之后呢，同一个资料。它可能出现在2也出现在6不要这种事情发生。所以呢，相同资料不同标签资料全部消除。比如说我们所训练的资料，第一个，如果说你选2跟6了2的资料假设是100笔，6的资料必须是100笔，而且里面的这16维的特征资料绝对不要重复，在2里面不要重复，在6里面也不要重复，2跟6之间都不要重复这样，所以我们在做这个
深度学习或者机学的训练里面通常我们都在讲说，其实资料的整理非常重要，而且非常辛苦，而且又做起来又非常累好，那前面资料如果都准备好之后，我们后面的这个训练才有办法去确定它的品质到底有没有问题好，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进一步的透过限制训练集的资料总量呢，来去配合我们这量子运算的工作环境其实这件事，我们为什么去做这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们现在目前的这个量子运算的能耐就是它可以去运算的这个能力其实还没有我们预期中的那么好。两件事情第一个是量子位元数量还不够，第二是我们在运算的过程中是在我们这个 CRQ 的模拟器下面做运算，所以呢变成它资料其实是用 CPU 下去做这个模拟就透过我们的传统的处理器下去做模拟所以我们要等非常非常久如果你不想去等这个资料，又想要去做到这样的训练的话，我现在目前提出的方法就是我们抽2个分类那时候既然这样抽1个分类就好，没有啦，抽1个分类就分类1个，这个分类1个就不用分了啦东西都是一样的好，至少2个如果说你觉得感觉有一些这个成效或者有点这个效果还不错你就再加1个因为有可能是你的这个电脑的运算能力本身比较好，所以它在那个 CRQ 上面模拟器的表现就比较好，所以你就可以多加几个分类来去看一下它表现到底好不好好，所以这里面呢我们做的事情就是如何去做进一步资料整理这里我们采取的方式在这我们案例是取4跟9这个反正你可以自己选，你可以选2跟3也可以啦这个再根据我们的这个经验不要选1跟9为什么？因为1它是有一横嘛9是一个圈圈加一横嘛，那一横如果压缩起来之后看起来1跟9好像非常相像1跟9相像，所以我们资料不要太跳进了，所以这里呢我们是挑4跟9或者是你可以挑2跟3不一定好啦，因为2跟3它们都有勾勾嘛，都有一个弧形在上面，然后4、5的话也有弧形所以2跟5或许它会有点不太一样啦，因为它一个是弧形的位置比较高，一个比较低总之我们这里挑跟4跟9挑跟4跟9，然后呢我们这里面有一个方法，就是我们去消除重复的资料去除重复的这个资料，然后呢去去除它无效的部分去除它无效部分，然后呢将每一个图像转换成一维的这个数组来进行比较，也就是说它那个资料里面如果有出现相同的话就不要了就直接把它丢弃掉。好，所以最后呢我们得到什么样的东西还没有我们那个地方是资料已经处理完了啦资料处理完资料还是太多，所以我们在尝试去缩小它的资料范围它原本资料在我们的 X data 里面呢，它是有个十百千万1万多笔的资料Y data 基本上必须要配合 X data， 因为 X 是什么？ X data 是我们的问题 Y data 是我们的答案，答案跟问题必须要是相符的这个不可能不一样一定会出问题好，接下来呢我们把我们的资料呢下去做资料的缩减做缩减，所以呢得到了是1万出头的资料，可是这资料量还是太大，所以我们就直接想说那我们就直接把它消到5000笔啦照我们前面的讲法，其实你如果是真正在做训练的话，我们会期望你的资料越多越好，可是为什么我们现在刻意去减少资料范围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有的资料实在是应该说了，我们资料如果太多的话，我们在后面的演练会花很多时间在下面去跑。如果你有足够的时间的话，你就全部放进去让它跑，没什么问题好，那我们这个单元呢就先讲到这个地方，下一个单元呢我们继续去详细讲后面继续应该要怎么下去进行